谁输了，谁就剃光头。啊？剃头？大家安静，安静，安静一下。先让记者朋友们和陈老板交流，待会儿有你们合影的时间，好吧？陈老板在御前献艺，大获成功，您真是我们的骄傲啊！何止是皇上，洋鬼子看了都说好。陈老板 ，very good。过奖了，过奖了。别说了，陈老板，看这里。看这里，陈老板，来来，行，给这边四名镜头，差不多就行了。来，哎，好了好了，谢谢谢谢。差不多就行了。还有我，回去跟我见我一遍，谢谢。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左边。哎，好。陈老板，陈老板，谢谢。这边，看这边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谢谢诸位，我接任香一会儿，有事儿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陈老板，陈老板，哎啊，别走啊，陈老板，别走啊，陈老板，陈老板，陈老板，各位不好意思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见没有？听见了，听见了。三天八封电报，那么往死了催。我从东北到北平，一路上都没怎么合眼，上吊还得喘口气呢吧？这么多老戏迷在这等着，人家从四面八方过来捧我呢，我没有拢人家的道理啊！再等会儿，等会儿会不会戏迷就回来？回来，我跟你说了，等会儿。这人红了之后，这翅膀也就硬了。真是，想当年，要不是我们要不是你们江家赏我们娘俩一口饭吃。我们娘俩早就饿死在鸟山沟沟里了。江家的大恩大德，陈仁香无以回报。来，我这就给表个客气。别别别，仁香，你干什么呀？行，我知道了，你不愿意跟我回去，我跟我姑说一声不完了吗？哎，多大人了还找爹妈告状？行行行，跟你回去啊，回去回去，等我一会儿。抱歉了各位，仁香还有些事儿。先失陪了，失陪。把我东西放家里，跟我娘说一声，我在舅家吃饭。好。爹。哎呦，舅舅，任香来迟了，来迟了，给您请安。平安回来就好，别跪着了，地上凉，赶紧赶紧赶紧起来起来。小时候让你上个初三，都舍不得让你跪堂。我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过来吃饭。我爹多疼你啊。哎，就咱们爷仨，都是你喜欢吃的菜。哎，你走的时候啊，那屋子里挂的还是竹帘，看得到外边石榴树，现在都换成棉布了。人年纪大了，感觉啊，时间走得快，保不齐什么时候邓腿走了，就剩下你们哥俩，还有这一大坛子喜白，我这闭不上眼啊。哎呀，舅舅，您看您说这话，就您这气色，瞧着比我还强呢。不行了，老了，你走不到一年的功夫，就连毛头小子都敢跟我掉腰子。谁呀？我舅舅是绿叶行会会长，还有人敢抹您面子？有啊，商细蕊呀。你在的那会儿他卖座就好，你这一走啊，他更是出尽了风头，天天连本戏的这么唱着，都不知道给同行留口饭吃。你看这个报纸写的，商细蕊打着主意称霸着梨园行呢，你自己瞅瞅多张狂。这回着急把你喊回来就是为了他。商细蕊这人吧，他膈应人咱就不说了，他最大的毛病就是还爱改戏。
我听过他改的打鱼杀家，那两下子挺新鲜的，不算毛病吧？怎么不算？那是你没在没瞅见，这一年多他越发是病得不轻，瞎糟改，上了台张嘴就来。我爹看了之后都气咳嗽了，不成体统。哦，那瞎改是不行啊，是吧？那百年网上的老戏到咱们手里头，那就是金科玉律。那怎么着，他商细蕊还能比老祖宗高明啊？这说了半天，舅舅把我招回来，不会是为了让我拦着商细蕊改戏吧？舅舅，您是他师大爷，您说他都不听，我可真没这能耐啊！再说了，商细蕊那脾气也不怎么地，舞刀弄枪的，我可不管这闲事。你瞅你那怂样儿。他早改戏，迟早有座收拾他，用不着咱们爷们儿动手。舅舅把你喊回来，是想让你和尚希蕊啊打对台，你敢不敢啊？皇上个不高，也就到我眉毛这儿吧。啊，是吗？人挺瘦，脾气倒挺大的。你知道一见我就说什么？真的？你舅舅怎么没来啊？他的甘露寺是很好。看这孙子，谁呀？我舅舅唱甘露寺那会儿，您龙体还没出娘胎呢，你怎么就知道他唱得好？是不是？老板，您好啊。哟，商老板。我说商老板，过去您邋遢点也就算了，如今您在北平也唱出来了，也算咱梨园行的头面人物了，您这么不讲究可还行？瞧瞧您这头发，一脑袋杂毛，您抹点生发水行不行啊？别碰我啊，更急，有事说事，干嘛来的？要说没点正经事儿，我还真不愿意来。穿的破烂衣裳的，都懒得正眼瞧你。你们这班主可是你们戏班子的招牌，得好好捯饬捯饬。那他也得让人捯饬啊。陈老板，有什么正经事儿就别憋着了。哟，七少爷，哎呀，光看他扎眼睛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说事儿。我说商老板，你是怎么得罪我舅舅的？老头千里迢迢把我招回来，就为了煽乎咱俩打擂台。真的打擂台啊？我是应下了，就看你敢不敢接招吧。您唱您的，我唱我的，我为什么要跟你打擂台啊？北平的座就这么些，一张戏票不便宜吧？戏迷这个礼拜来看了您，就看不了别家了。断人钱财，杀人父母，您说这算不算缘故？哟，照这么说的话，咱班主是不是杀了江龙寿的父母啊？那是不是也杀了江能宝的父母啊？连老江他自己也没躲过去啊？哟，那得叫灭门之仇啊！哎哎哎哎哎！我还在这儿呢啊！怎么样，商老板？他要是敢下这帖子，我就敢答应。正巧我手头上有本新戏，我就拿这新戏硬。还没上来出个结果呢，你就杀新戏？哎，擂台怎么个输赢啊？简单，同时挂出水牌子，同时开戏，同时演。演完了，谁留下的座多？就算是赢了。那咱俩四会儿打擂台多没劲，赢了怎么说，输了怎么讲啊？谁要是输了挂戏一年。一年太久了吧？一年就一年，不过我在彩头上再加一点。哎呦，商老板，那您这损失太大了。就知道是我输。那可不，我要加的这条是谁输了谁就剃光头。剃光头？
剃头？剃头这条加的好啊！就凭你舅舅是江荣寿，这条咱也给他加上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对，剃头，剃头！剃头这条加的好。